打呼噜是生活中常见的现象，会对我们的健康造成潜在的危害。实际上，打呼噜是由于呼吸道变窄而引起的，严重的呼噜会导致睡眠呼吸暂停，从而使大脑缺氧，增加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为了改善打呼噜情况，谭医生提供了一个老方子。这个方子包括酸枣仁、甘草、桑叶、莲子、茯苓和佛手，每种3克。这些材料可以用开水冲泡5分钟，然后在睡前2小时喝1杯。如果你按照这个方子坚持2周，你将会发现你打呼噜的情况会得到很大的改善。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哦。